不知道贵咋的。照照老爸哎，就你喜欢就行了，贵不了几万块钱，对吧？老爸，给我们提票去啊！老爸，你可激动的开心啊！老爸，最后一次开这个车了，舍不舍得？这车已经成别人的了，老爸开这么多年肯定有感情了。马上就到了，就车子就直接给你了是吧？对，给我，等一下把钱直接钱转给我是吧？老爸，车在大本。就单给你收一下啊。好嘞。老爸开十年的车了，要卖了。老爸，把车摸一摸，舍不得。老爸再见啊，那慢点。老爸恋恋不舍的。舍不得，那开了十年五万也舍不得。老爸就在这里了。你就借个这个车。不是，老爸，你的车在外面呢，已经开出去了。我找一下那个经理，他带你去看看，在这里。哦，来看。老爸，你车在这里。哟，兄弟，别支持人啊，这车多贵啊，这车好贵啊。你贵不了多少，我不是喜欢这个车吗？哎呦，我看我要签了，你不知道贵咋的？照照老爸，就你喜欢就行了。你不喜欢黑色吗？也贵不了几万块钱，对吧？别照了，老爸，就这个车了，搞好了。直接可以提走了，今天。对，这个提走了，已经搞好了，所有的手续都办好了。这是购买的新车的样子。好，谢谢。恭喜恭喜！老爸，这一个车就是你的了，要不再给你了啊？还有花。老爸嘴上说不要这个车，已经在开心的试车了。这是启动啊？对，刹车踩着，不然不启动。这个电车没什么声音，现在也启动了。这个老爸还慢慢摸索了，需要摸索，我都要摸索。车所有手续都办好了，新哥正在办理贷款呢。以后每个月的7号是还款日期，新哥记住嘞。老爸放临牌，临牌放里面吧，就放这就行了。好不好看？好看、啊。好了，谢谢啊，我们走了啊。再搞慢一点啊。哎，好好好。啊，再见啊，再见。老爸，这新车开的怎么样？开的就一个爽啊。